记者张毅、陈怡兰报道。斯万冷泉个人贪污及大众池目前委外经营，合约至今年12月31日止。由于明年冷泉委外权利金的税入预算被镇民代表会删除，镇公所决定在合约期满后将冷泉收回自营。镇长陈金玲指出，评估贪污及人力，未来个人贪污收费将调整，预估会低于现有收费，对游客将是一大福音。斯万冷泉素有天下第一奇泉美称，冷泉公园的个人贪污从公园完工以来均委外经营，大众持业者收取全票70元，半票40元。苏澳镇民平日入园免费，假日采半价计费，独立贪污每间基本消费200元，并依使用人数每间最高收取600元费用。但今年镇公所送审明年度税入预算，冷泉公园委外权利金400万元被镇民代表会删除。代表会主席张正义说，删除预算是希望公所能收回自营，不再委外。陈金玲指出，未来公所收回自营后，贪污及大众池将回归苏澳镇冷泉风景区管理自治条例规定来订定收费内容。依照该管理条例内容，大众池收费标准为全票70元，半票40元，浴池间、汤屋、门票每间150元，两人以上每人收费100元。阿里市西冷泉则是全票70元，半票40元。陈金玲指出，该条例订定许久，收费标准多年未调，考量近年物价涨幅及所需管理人力，公所正研议修正条例内容，调整贪污及大众池收费，维持冷泉正常营运。据了解，未来个人贪污收费拟修正至每人150元，至于大众池则计划让民众免费体验，若依照暂定的修正内容降略低于现有委外收费标准，对游客将是一大福音。镇公所强调，收费标准还在讨论，需本代表会同意后才能定案。另外，收回自营后还得聘请人力及整修设施，预计会暂时闭园，最快明年4月重新开幕。